祝祝你生日快乐，祝你生日快乐，开心一点好吗？祝你生日快乐，祝你生日快乐，耶！大家好，我们是 SHE 女朋友，我是 Selina， 我是 Hebe。是我们是男生的女朋友，女生的好朋友。Selina， 请问你代表的是什么？我代表是温柔。骗人！骗了那么久，也该揭开我的真面目了。所以那时候 Selina 代表的是温柔、自信、勇气。哦。所以才呀就哭了。对呀、啊。而且我其实是上台的时候。我突然想到要跟大家打招呼的那一刻的时候，就突然那个感觉就来了。我刚刚是坐上那一个跑车，因为这个画面呢，就是我们15年前，应该就14年前啦，那出道后的那个照片，嗯，就一模一样的感觉。然后我觉得这一场呢，是我们人生的第一场签唱会，印象非常深刻，因为那个时候。可以说是西门町几乎是万人空巷，没错，瘫痪，西门町瘫痪，可是瘫痪了。但是对我们自己而言，那是第一次，你第一次见识到说哇，原来我们有这样子的能力，然后就非常非常的感动，所以从那个时候就开始我们顺遂的演艺生涯。怎么能够？